红人，我们掌声鼓励欢迎我们的郑小慧。谢谢大家好，大家晚上好。啊，那你也是用 B 安那款？对呀、啊，这是几时的照片我都忘了。安那款是讲二十岁哈。你咋逼？好，你咋逼？哎呦，你咋逼歪了？哎，老六，老六，老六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不行了。哎，感谢感谢感谢哈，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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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你哈。啊，大年初一我们再去跟你拜年呐哈，新年快乐。每年都来，每次都给我们很大的一个鼓励的红包。是的。好，今天我们以老歌为主，我们的理事会都很喜欢听歌。那也谢谢我们很多，因为我们最近去到边哦，很多都是姓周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我有注意到。对，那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荣华娱乐制作也算是我们理事之一的，所以他呢，变下这歌来做个假货，哦，新加坡转新加坡的歌星拢请个了了，真的很多歌星的今晚。啊，今日请你做，明仔想来唱，跟我讲清了，明仔。今晚应该是你开演唱会了。没有，不是我明晚那个。因为什么今天我做这么多场？因为明天休息加咖喱，所以今天做个料。明天是浩浩，浩浩来为大家主持。好，那你第一首歌我们带来什么歌？为大家安排一首黄以玲小姐的《爱丽不掉边》。啊，给你黄以玲啊，你啊，你嘴上出野歌，快板的歌曲。爱丽不掉边，泡泡的歌来接。谢谢，感谢我的菲菲。
谢谢。